光照在我脸上，炙热眼神投射理想，我准备好不让现实将你我捆绑。偶尔乌云会过境，自我怀疑也没关系，成为指引。你痛过的痕迹，愈合的初心，成长的证明。跟着我 wake up wake up， 未来的路还很长，不用害怕 get down get down， 迈开步伐向前走，散发光芒 wake up wake up， 这是梦想跌跌撞撞，就算别忘记你身旁，始终相信你的人在天之上。今天再次把我刚洗完的战袍拿出来穿上，相信米老师应该能够感受到我浓浓的诚意。已经一个暑假没见面，不知道米老师是不是跟我想念他一样，也想念着我？米老师这么久没有看到我，我相信他对我的好感度应该提升不少。竹香，真的是你吗？竹香，真的是你吗？是我，山河。竹香，我等你等得好久，我想你想得好孤寂，等你等到好苦闷，竹香。山河，竹香，马组长，你这样一直转，一直转，你头不晕啊？不会啦，我在做那个。神经运动了，还好是米主任，不是米老师，不然多丢脸啊！米主任，您找我有什么事吗？哦，我是想要告诉你，你刚刚闭着眼睛转圈圈的时候，已经错过我二姐了。加油啊 ！Go fighting！不是，我在这等了半个多小时，幸福就这样被我错过了。爸，干嘛？不要这样啊！你像变态。我才不变态。我是迫不及待看到欧家云穿泳衣，一定很漂亮，跟路边直美一样。就算是这样，你也不能一直盯着女更衣室看啊，好奇怪。郑峰，你知道吗？那阿翔骑车不是普通的慢，光是等他跟郑峰毅就至少40分钟。哎，侯子姐，你话不能这样讲哦，又不是我在慢，我也是无辜的。
这可以喝吗？我一到十八岁，我也要去考机车驾照，而且我加码发誓，我绝对不会变成路上三宝，更不会变慢速乌龟车。在讲什么东西啊你？小胖子，骑车就是要慢慢骑嘛。你没听说过一句话，十次车祸九次快，还有一次在耍帅。你看我帅不帅啊？帅。不好意思，让你们久等了。心动来得太快，在预料之外，窃喜幸福作怪。哇，律师。零零哦，妈咪好。自由自在get high，哦哦。一起跟我深呼吸。Follow up, follow up, follow your heart. Follow up, follow up, follow your heart. 一起跟我深呼吸。哇！我穿这样看起来会不会扎手？不会。你穿这样很可爱。蕾蕾，欧嘉玲还没换好吗？家里有点不好意思，你给她一点心理准备，她等下就出来了。欧嘉玲，不管你穿什么泳衣，在我眼中都是最漂亮的哦。我在外面等你啊。在大家面前穿泳衣，我有点紧张。你是最美的。哇，没想到我们班上的女生身材都这么的好。不枉费我骑车骑了三个小时又五十六分钟来到这里。对啊，乌哎，哎干嘛啦？干嘛？干嘛啦？哎，哦，哎不要追啊！不要追啊！哎，我警告你们哦，不准盯着我们女朋友看，尤其是我女朋友，绝对不准看。我有盯着他们看吗？盯着他们有吗？有吗？有吗？你们两个，还有你们两个，也别想看我的欧嘉玲，听到了没？不是啊，海边那么多性感大姐姐，我看你们叫欧嘉玲干嘛？对啊，对对对，欧嘉玲你自己留着看。胆手哎，同学，人家陈阿明和齐家宝都是以男朋友的身份在保护女朋友。米宝和川风有约定好啊，那你是以什么身份要我报什么警？高三的第一次段考，我一定会考赢你，所以现在算是储备男友的身份，这样可以吗？你确定下次段考考我？爱丽丝，你们两个都已经平手三次了，还是说第四次再平手你们就在一起啊？不用了，下一次就一定。下次如果再平手的话，我们就在一起。Yes。哎，奇怪，为什么没看到小苹果妹妹啊？小苹果该不会在里面跌倒了吧？哎，老大，老大，不行！哎，你该不会要为爱而走进女生的更衣间吧？你该不会要为了爱而被抓去警察局吧？不行，这种事情我们两个来就可以了。哎，苹果妹妹，这
三套你们觉得怎么样啊？如果你都喜欢，那就都试穿看看啊。穿出来看比较准。对，啊，不好看哎。我就不相信你穿上这件战袍，欧贤明还不心动。哇，小苹果，你平常都高挺挺，没想到身材这么好哎。对啊，你个子虽然不高，但是很好哎。哦，苹果，你穿这样在海边，所有人的目光都在你身上哦。哪有那么夸张啊？哇啊，苹果妹妹，你的身材真的很好哎。老爸爸不能盖啦，你又不是他男朋友。对啊，他是我们唯一的希望哎。确实，我不是小苹果的男朋友，我有什么立场管他？我是怕晒黑。你们两个，我看今天是看不到了，唯一的希望没了，世界好黑啊！侯佳玲，你看，人家小苹果跟欧贤明都还没在一起，就懂得尊重对方，你该跟小苹果多学学。姐妹们，我们去玩水吧！看不懂的那道题。由于吴老师请长假，季老师去参加教师研习，所以高三甲班的代课老师就先这么定了。接下来我要宣布的是高三集体住宿的社监人选，人选有吴佑安老师、曾抱谦老师、米竹向老师跟马山河组长。米主任真是太上道了，不需要我的提醒就主动帮我助攻。如果能够跟米老师一起进社监，那相处的时间岂不是就会变得更多？俗话他说得好，日久才会生情。未来如果能够成为他的姐夫，一定要好好请他吃饭大戏一下。主任，曾抱谦老师还没到哎。啊，曾老师现在这么大胆，连校务会议都敢迟到？该不会是上次摔伤之后性情大变吧？曾老师，既然来了，就先坐吧。怎么了？警察。警察小姐。是你。是我。情人节礼物买了没？看看我们的手链，机智校园生活联名的情侣手链正式开卖咯，想要跟我们戴一样的情侣手链，赶快去购买，快去买，等你哦。不让现实将你我捆绑。
我的齐家宝宝猪猪 baby 真的好厉害哦，连打三他台球都可以这么强，好长，讲完了吗？我们班男生身材真的超好的，难怪走到那一堆吸引女生的注意力。女生？哪里有女生？在那里哦。哎，他们都好高，要不要是哪个模特经纪公司男模吧？不是。就是因为有女生在看，我才想说齐家宝干嘛突然杀球，我真的要去教训他们。支持。哎，他们的颜值真的都好高哦。高哦。刚刚看完好有面子的。苹果，你看到的不是全部。嗯。现实是残酷的。来来来，你看我这个。猜一下是什么？鲜花插在牛粪上，我们是鲜花，你是牛粪啊！无聊，无聊，哈哈哈哈哈哈！没有啦，我们在说你们很可爱，嗯，很可爱。等一下，你们看，对，来，我们开始涂哈弗高霜，然后。没事吧？没事。姐妹们，我们要去宣誓主权。不好意思，这个男生我已经先预定了，你可以去找那边三个玩沙的聊天。好有逼，好有逼。这样。呀，说什么？哎，他是我男朋友。哦，哇，嗯，哇，小同学，太阳很大，记得防晒，早点走啊哈。不是在打球吗？王嘉玲，你千万不要误会啊。哎，跟别人聊天。哎，干嘛？我没有人呢。谁说错了？你有什么关系？这可以过去啊。男的帅，女的美，好美的一幅画。跟他们在一起，感觉自己都年轻十几岁了。嗯，那我要去跟他们打排球。哎，不行啊，不行啊，不行啊！为什么？这么美的一幅画，你去，整个就毁了。你是属于我们的。对，嗯。哎呀，我不要安于现状。你是属于我们。哎，小胖子，小胖子，你听我说，安于现状。就是你最好的现状了。嗯。小胖子，不要！胖子姐，你不要走！不要走！胖子姐，胖子姐，胖子姐，救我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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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小胖子。真的不知道为什么你会跟到学校来，我真的没有做错事情，我自认为自己是一个品性端正的人，请你相信我。不用紧张啦，现在是你的同事。嗯，同事。嗯，反正都已经下课了，我请你喝杯咖啡吧。好吧。不用了，谢谢。你走不走啊？米老师，好久不见。
刚刚会议室才见过，不算太久吧？我先走了。哦，那可能是，我觉得这个暑假过得特别的漫长。该休息还是要休息，你应该是把学校的事看得太重了，所以才会觉得放假的时间过得比较慢。或许你找辅导室的老师聊一聊，会有帮助哦。没想到居然愿意安慰我，我该不该告诉他，其实他就是我的辅导老师呢？你有什么样的心事都可以告诉我，我一定会帮你解决的。一整个暑假没见到你，这里整个都感觉空空的。这个症状简单，它叫做寂寞，只要一个拥抱就能够解决了。来吧。我送你回家。哎，不是，你等，怎么这样就走了？马组长，再见。拜。哎，林主任，哎，COP。哎，米主任，不好意思，我想请问你一下，你二姐怎么会突然变得对我好冷淡呢？别看了，你越看你越紧张。我走吧。嗯。可是我今天什么东西都没吃，哎，血糖好像有点低。我觉得我应该要吃一点薯条、热狗、花枝丸。嗯。哦，还要吃点炸饺子，我头才不会晕。不是有人跟我说要阻止他乱吃东西吗？还说不阻止他，就是不帮他。那是因为我今天要穿泳衣，好吗？你都已经把我包成这样了，干嘛忌口？哦，好了，今天你就先忍一忍，下次我再买给你吃，好不好？我们走吧，走。嗯。喂！齐家宝，我今天就是要吃这些东西啦。如果你没让我吃，我就好像今天没有出来玩过。你这样会不会太夸张了？我不管啊，我要吃啊！啊，我输你，我输你，好不好？我都买给你吃。嗯，那你赶快去买，快点，快点！真的是为了吃，不要自己男朋友。快点啊！还有薯条哦。这个人怎么这么像俊？情人节礼物买了没？看看我们的手链！机智校园生活联名的情侣手链正式开卖喽！想要跟我们戴一样的情侣手链，赶快去购买！快去买！等你哦！不让现实将你我捆绑。这个人怎么这么像俊？Oh no！ 不行，我过太安逸了。是我看错了吧？来喽。嗯。
我突然不想吃，哎，走吧。啊？哎，我特地为你买的，先吃一点吧。马组长，我问你哦，你想要送我二姐回家是出于礼貌，还是你真的喜欢她？我当然是真心喜欢她。你要想哦，我年纪这么大了，能够遇到像你二姐条件这么好的人，这很难得，所以我当然是真心喜欢啊。你真的这样想？经过我这样观察下来啊，我发现你二姐无论是人品或是涵养各方面都相当的优秀，比我也相当的数倍，所以我才会听从你的建议主动出击。只是你二姐那个态度好像看起来很冷淡。哎呀，除了主动以外，你还应该要用追女孩子的方式去追求她，毕竟女孩子都是需要被哄的。哄？感谢你主任，谢谢你的再次提醒。那我先走了。啊，谢谢。他这次应该是真的懂了吧？他的洁癖已经是属于强迫症的等级了。不好意思，我怕细菌。请问你找我来什么事情？你今天早上是去找佳丽姐吗？不是你想的那样。你也不用这么害怕吧。对不起。你说什么？对不起。你也不用道歉啦。我今天找你来，只是要跟你说，佳丽姐跟她妈去加拿大散心了，请假请一个月，暂时不会回来，所以你也不用去等她了，知道吗？那他心情还好吗？现在平静多了，但还是需要一些时间调试。你好像很了解他哎，请问你跟他什么关系？那你跟他有什么关系？谢谢老师帮你们消暑啦！快欺负老师很好玩是不是？去训导处报道，几年几班的？啊？哦，你该不会是喜欢佳丽姐吧？没有，因为他很常鼓励我，而且都没有在背后笑我，所以我觉得很感谢。佳丽姐就是这样，总是充满着正能量。你放心啦，过一些时间，她可以振作起来的。那既然佳丽姐那么照顾你。那在他回来之前，就换我照顾你啦。再谢谢。你有讲话吗？谢谢。谢谢。不客气啊。这次算是旅行成功了。浩南哥，
你没有欠我们了。对，我们要勇敢朝着说好的梦想前进，这样王老师才会放心。我以后一定要当警察。靠着你不敢呼吸，我要考上医学系。你是不是也我要出国打球。浩南哥，你要保佑川风身体健康哦。我要当篮球教练。我也要顺便升学吗？哦，心心顺便。浩南哥，你要保佑我跟阿翔能够顺利毕业啊，拿到毕业证书，高中的就好了，我要求不多啊，拜托拜托。希望你也能实现自己的梦想。哪怕是多苦多累没关系，你的笑就足以为你放弃自己。浩南叔，我们都会很好的，你放心。在逃避，我爱你，只要你能开心。哎，我开车，要不要顺便送你？不用不用，谢谢。啊？不用不用，谢谢。哦。哎，我建议你以后有话就直说，不然人家不知道你在想什么。我只是想问说，跟吴老师的关系是什么？因为你刚刚还没有回答我。我就是害他遭遇不幸的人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你不想回答也没有关系。没有什么好不能说的啦。我是浩南哥警校的学妹，那因为佳丽姐不在，所以就暂时帮他看家。原来是这样。好啦，我顺便送你回去啊，走吧。这样不太好吧？哎，你家在哪啊？哎，你到底走不走？老师，有安全到家就好。
现在来吧营业中料理包呢推出来吧全包组，只要1799，1799，你还在等什么？赶快上十三玩家购物网去购买，抢不到就没有了。之外，窃喜幸福作怪，要低调虚，把坏情绪曝晒，对爱说个嗨，自由自在的嗨。哎，呼呼呼呼！像这种野鸟的窝啊，不要随便碰它，一旦沾上人类的气味，鸟妈妈可能就会弃我离开，这样子它的小孩就孵不出来了。喂，哦，好了好了，别来催了啦，我回去了啊。进来。说，你到底怎么回事？什么怎么回事啊？你是不是想太多啊？我就只是想跟你住在一起而已啊。是这样吗？你可不要怪我没有警告你，再不说就要动用酷刑了。不是吧？你都还没当上警察，就有职业病？是你逼我的。我投降。说，怎么回事？秦孝东好。你爸怎么会来啊？秦孝东好。哎，你们好。秦孝东，您先请坐，我倒杯水给你喝。嗯，好。哎，不急不急。家宝他在呢。要家宝跟阿明在楼上读书。在读书。嗯。哦，那可不可以麻烦你请他下来一下？哦，不麻烦，我马上去叫。爸。哎，不好意思啊，打断你们读书的时间。哦，不打扰啊，我每次念到一个阶段啊，想说好累哦，下来伸展一下筋骨，就看到齐孝董您来了。很好，放暑假还会读书，真的很难得哦。你怎么会来？早上出门的时候有跟你说过，今天是 Jim 的生日，晚上一定要记得过来吃饭。你看你，哎。八成是忘记了哈，我早就替你想到了，知道你会忘记，所以专程过来接你。齐家宝没有忘记啊，他只是，他只是想说先洗个澡，梳妆打扮之后帅帅的再去。嗯，好，那好，哎，你们三个也在，
我也请你们三个人过去吃饭，顺便介绍一下家宝的妹妹给你们认识。下个学期他就会来哈佛念高一，到时候就要请你们多关照他。有什么好介绍？等一下。齐家宝有妹妹。阿喜，你来了。你该不会在这里堵我的吧？没有，我是过来健身的。你要来健身，你站在这干嘛？我刚到就遇到你。最好是这么巧。真的，我们之前不是常常在健身房遇到，你忘了？懒得跟你抬杠。来来，在里面。好不好？等一下。别把气氛搞僵了，来，深呼吸，快点啦！乖，这样就对了。谢谢兄弟。跟你介绍一下，这位是我内人。哦，阿姨好。你们是家宝的同学吧？你们好。收新人了。你的宝贝女儿刚打电话来说，她想要跟同学一起庆生，所以今天不来跟我们吃饭了。胸出力，对，好，转一下，再一下，慢慢放，慢慢放，对，对。教练，教练，教就教，不用碰到吧？你哪位啊？我在教会员，关你什么事啊？我是在那边看到有学员受伤，所以我想说，教练，你要不要过去看一下？那我先过去看一下，然后再回来教你。不用回来，没关系。阿喜，我来教你。来来来，记得哦，不要手贱，然后出力要平均。来来，首先抓这个。阿喜，做一次看看。洗澡了。Happy birthday to you， 生日快乐！谢谢大家。好。我希望我哥跟我的关系可以贴近一点。好了，先拉住。谢谢家珍，生日快乐！生日快乐！谢谢你们。君你准备的生日蛋糕就是这么漂亮，这一看就知道一定是特别定制款，大家喜欢就好。你们看还要吃什么？都点都点，不要客气，我请客。想吃什么就点什么。偷偷跟你说，你哥好像是真的谈恋爱了，可是我不知道怎么说。什么意思？我觉得他女朋友好像不是很 OK。你不要乱讲。这边真的很漂亮，对不对？下次再来。好。当然要用了，下次不要再来。你跟爱丽丝来就好了。你不觉得我跟刘传峰在这里很奇怪吗？而且浑身不自在。
哪会啊？流川枫哪有浑身不对劲啊？装傻、欸。你真的很难相处。竟然要遇到他了。走啊。就由我来为各位郑重介绍射箭。同学好。阿宝，我们这都什么年代了，你还在相信后母那套故事啊？郑老师，你不是分配房间吗？我到底在哪一间？我又不是要出国留学，我带这么大行李干嘛？啊，你不是说要赚零用钱吗？认真。班导师好，我们用最高规格护送你到教室。现在来吧营业中料理包呢推出来吧全包组，只要1799，1799，你还在等什么？赶快上十三玩家购物网去购买，抢不到就没有了。小园里看着你，是不是又不开心？想脑筋，可本里看不懂的那道题。艳阳下，操场上，你会汗如雨模样。下课铃去哪里？学校后门等你。Oh freedom， 丢掉课本，闭嘴，我们不笨。Freedom， 赤脚狂奔，任谁无法定义的我们。高二一最调皮，而振作弄真第一，白板笔纸飞机，水桶准备好没问题。